哇塞，好晒呀！我天哪，看这个天啊，天哪，这太阳好强好强。今天是我们来永修县的第3天了，已经是第3天了。前2天没有拍视频啊，主要是因为最近这个视频就是拖得有点严重，时间有点长了，所以打算给它拍点近期的。前天我们在上面充完那个充电桩啊，把户外电源充满了之后，然后咱就下来了，到这边这个停车场这边休息的。然后这2天也是特别的热，自从上次下完雨之后，这个天气啊就一直是这个状况，万里无云啊，这天上看那个天空特别晒。今天现在的气温是32度，今天最高气温是36度，还是老样子。那边那个就是那个永修县人民政府的政务大厅啊，咱上次就是在那边充完电的，那边那个停车场给它充电桩的，然后咱就跑到下面来了，从那边一直沿着这个走，这边是停车场，没有任何遮挡物，咱车停在这，刚刚是把车那个停在树下了，遮会儿阴，特晒。这2天啥也没干，就忙着把车收拾，然后上次买的那个锅啊，那个小灶看到没，煤气灶也给它整上了，长这样子。最近也都是收拾车子，然后给它整理一下，然后把之前买的那些快递给弄一下。咱的雨眉也在这儿，这雨眉也是装上的。还有咱的这个小风扇，然后这里面还给它铺了个垫子，这样的话不会踩脏。我去，咱的床上，咱的车厢里面真的太闷了，不过还好，现在是在阴凉地，这2个风扇吹啊都架不住这个热气滔滔，这个什么热气滚滚。看外面的天，我天哪，哇，2个风扇吹都抵不过它。糟了，太热，着火了！现在一眨眼已经下午2点多了，今天上午真的实在太热了，然后也不想动，躺在我们那个车里面就没有出来。然后刚刚又把车子开到这个充电站这边，给它充会儿电。咱那个户外电源这2天连续用，然后又用没电了，现在就剩40%几的电了，咱给它充一下。今天原本还想打算出发了，然后因为充电的原因嘛，咱今天就不出发了，等到明天的话再继续往前走了。现在我是把车停到这个充电站这边了，这边挺好的，有那个这个遮阳的遮雨棚这边是快充，然后也有慢充充电桩，咱用的是慢充的充电桩。哇，哎呀，54充了54了，55了。现在就让它搁这充吧，咱也不管，咱现在去超市里面买点东西吃。这个天儿太热了，都没什么胃口，说实话，只想喝水。今天上午真的在车里面喝了整整1瓶的水，也没有吃什么饭，一点胃口都没有。咱去超市看看水果，然后整点西瓜吃吧，冰镇西瓜。太热了，这个天儿受不了。正好这个前面都是一些店铺然后沿着那边走是一个大超市。前2天也去逛了逛。我去，还是超市里面舒服。哇塞，它这边的西瓜怎么都那么大，特别大个，而且是常温的。咱想吃那种冰西瓜呀，它这没有冰西瓜。这咋搞？这边有这个葡萄、哈密瓜，没有西瓜，咱想吃西瓜。刚刚那个超市里面的那个西瓜都是常温的，而且很大，咱想整点那个冰西瓜吃吃。刚刚就也去买了1瓶冰的这个水。我之前看到这个外面好像有这种水果店，我们去这个水果店里面看看。
有没有冰西瓜吃啊？前面就有一个水果店啊，什么乐果园，看看。Later. OK， 西瓜已经买好了，消费13大洋。现在打算去那个超市里面，超市里面凉快，去超市里面吃，然后吹会儿空调，要不然的话顶不住。哎，兄弟们吃，冰镇的，哇，还是这个超市里面凉快呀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好了，兄弟们，想了一下，还是回到这个车里面来吃吧。毕竟这个充电，户外电源在充电，还是看着比较好。我们是把这个车停在这个挡雨棚下面的，好歹还是有点阴凉地的。刚刚也在那个超市乘凉一会儿，然后吃了点冰西瓜，现在也还可以。啊，这边咱还有剩半盒，兄弟们吃。咱原本计划下一站是到湖北，然后再下一站是长沙、湖南，然后在广东。我去，那这天气去，那不简直，啊，简直找罪受。所以实在不行，咱就先去云南，或者是青海，那边都比较凉快。考虑一下，到底是去哪？是先去青海呢，还是先去云南？去青海的话，咱就可以从青海到新疆了。从云南的话，咱就可以从云南到西藏了，两个不同的路线。兄弟们给点建议，到底应该去哪？夏天在哪个城市避暑比较好？哪边凉快咱就去哪。Later. 现在已经是晚上7点半了，兄弟们，咱的那个户外电源已经充满电了。又把这个车子给停到这个老地方来了。现在晚上了，天气比白天好一点，舒服多了。你看那边还有夕阳啊。现在晚上大家伙也都出来了，出来散步啊，看到处都是人。那边还有那个跳广场舞的，在那边。今天这个天气啊，属实是真的热。等到晚上的时候去那个公共厕所去洗个澡。现在这个时间段也不是很好，不方便。到处都是人，然后那个公共厕所也很多人。估计要等到晚一点咱去那个厕所冲个澡，身上焦黏，太热了，受不了。风扇给它关了。现在已经晚上9点半，9点50多了，马上要10点了。这个公园的人啊，貌似也都散的差不多了。哇，外面还挺凉快的，比咱这个车厢里面凉快。说实话，咱这车厢里面至少有29度，外面估计27度。天哪，咱这车厢太闷了啊！现在这边周围都没人了，可以，咱待会儿收拾一下东西，把咱的桶啊，还有啥的都给拿着。这是。可以啊，非常不错。这边就是这个厕所，特别干净，而且没人。现在这个公园的人都走了，咱的衣服放在外面，待会儿就在这边洗一下澡就行了。太热了，Later. OK 了，兄弟们，
现在洗完了，哇，洗完了，但是还是好热，真的，洗了澡压根儿没用啊，在这个天气。现在衣服也洗好了，给它晾起来了。这儿啊，天哪！刚刚洗完澡，搁那洗衣服，这衣服洗完了，澡又白洗了，又出汗了，然后又擦了一下，现在在车里面开空调，天哪！哎呀，太热了，这个天儿，必须得去那些凉快点的地方，云南、贵州，然后青海。不行，明天必须得出发。在这种热的环境下，根本是待不住啊，太热了。现在已经11点了，哇，洗个澡花了1个多小时啊，才洗衣服。现在才刚7月份啊，感觉才刚刚过夏天啊，到夏天，距离天气变冷还早着呢，还有好几个月。这要是一直待在这种南方啊，真的顶不住啊！唉，还是赶紧先想想，先去云南还是先去青海，先去西藏还是先去新疆？明天再说吧。现在啥也准备好了，衣服也准备洗好了，澡也洗好了，这个电源也充好电了，万事俱备，明天就出发吧，不能再等了。今天就这样，明天再说。